大家好，我是山里大叔啊。今天呢，我们当地有2位粉丝又拿了一只金毛，他这只金毛呢是卷纹加冠状啊，拿来给大叔治疗了，放这里治疗。当地的，看一下。他这只狗呢精神状态是挺好的，就是说应该发病没多久啊，治愈率还是挺高的，但是也不敢保证100%。豆豆。鼻尖很干的，看到没？还有浓鼻涕。目前刚才问了一下，他不吃东西啊，只吃那个药啊。好了，等一下治疗的时候，大叔再拍给大家看。现在药大叔已经准备好了，它是卷纹加冠状啊，然后他现在看嗝的特别厉害啊，然后前面量了下体温，有点低烧，也不吃东西。然后这口服的药呢，这一杯呢是那个阿奇霉素跟头孢，还有就是清开，肠胃也有点问题嘛。这里就是葡萄糖，一支50%纯度的葡萄糖，还有半条的那个蒙多石散跟益生菌。然后它有点低烧，然后这里是布洛芬啊，看一下，就是这个2包的那个金刚葫芦娃布洛芬啊。然后等一下再喂给他喝，先喂口服的药。然后这里等一下宿舍的药，这里有那个恩诺沙星啊。庆大也可以，恩诺沙星也可以啊。你用庆大就不用恩诺沙星啊，用恩诺沙星就不用庆大，因为它肠胃也有点问题嘛。现在给他用恩诺沙星，然后这里就是干扰素1500万单位，这里是卷纹单杠，这里是青霉素啊。它干咳的厉害啊，还有浓鼻涕啊，所以一定要把它的炎症给压下去，特别是它这个肺炎了。如果肺炎如果高烧的话后面的话都非常严重啊。卷纹最怕的就是带肺炎了，因为他带肺炎的话，一遇到高烧的话，烧到肺的话就非常麻烦了。好了，不说了，大叔先给他服药先服这个卷纹方面的药，然后就给他服那个营养方面的葡萄糖，然后最后面再服那个退烧药，然后再给他打针注射。现在开始给他服口服的药，先服卷纹的。现在服葡萄糖就是肠胃方面的药，因为他不吃东西。现在是退烧药现在口服的药喂完了，给他休息一下，再给他打针了。前面口服的药喂完了，现在给他注射针剂方面的药。这里是恩诺沙星第一针打恩诺沙星。像它这么大只也有10来斤的狗了，可以打4到5毫升就可以了，恩诺沙星，就一只分2只打。他这里昨天去宠物医院打了针，然后他摸了一下，告诉大叔说这里有个包现在大叔摸也是有个包说明这宠物医院的人打针非常不专业，下针可能下重这里有个包很大的，这里就是这个地方还有一个鹌鹑鸟蛋这么大所以大叔就靠边点，不要打那边了，要等一下就打脚了，不能老打一个地方。别动，豆豆。好吧。这一针呢就打干扰素干扰素这是1500万单位的，打2毫升就可以了。打脚上的肌肉来，不要打在这里太多，因为它那里已经有几个爆了前面。打肌肉别动。好了，然后打完干扰素，现在给它打卷纹单杠。像它这只狗的话，10几斤的话，单杠直接给它下1瓶嘛。大家记住以后你吸这个药的时候，一定在针筒里面放点空气，要不然很难吸出来的。你放点空气在里面就很好吸了，非常的轻松。如果你不放点空气的话，它里面非常难吸的。好了，还有一点注意了，不要打这么干净。来，好了，然后单杠打完了，打青霉素像它这只狗的话，可以打3毫升的青霉素，400万单位。青霉素有点疼所以的话，一般都要留到最后面打。好了。现在单杠、干扰素、青霉素还有恩诺沙星都打完了因为它有发烧嘛柴胡就等一下打，因为柴胡前面口服已经喂了，不能连打，连打的话打5针我怕它受不了。
他这只狗呢，前面也是感冒咳嗽的，也要拿去宠物医院治疗。宠物医院的人呢，一直当感冒治疗，也要宠物医院的人治疗了1个星期，那个咳嗽还没治好，然后才开始化验啊，然后才化验出那个卷纹带冠状啊。所以的话，大家以后记住了，如果你的狗狗有那个打喷嚏、咳嗽、流清鼻涕的，你就一定要注意了。如果它感冒了，你最好是在2、3天之内把它的感冒治好。如果治不好的话，1个星期这样治不好的话，它可能会转变成卷纹，卷纹就非常麻烦了啊，治疗起来非常麻烦啊，费用高不说，还不一定治得好。如果是感冒的话，一般治疗的话2、3天就能治好啊，而且费用也不高啊，10几20块钱就搞定了。好了，这个作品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喜欢大叔的就给大叔点个赞，谢谢，我们明天见。